信的。谢谢哥哥，刚刚我的相机先吃了，现在它好了。然后看这个地瓜，看它多么的热腾腾。好了，我们要吃饭了。好了，我们开始吃饭吧。大家早上好，大家早上好。我刚起没多久，然后一会儿我要跟老师有一个 meeting， 所以我现在就起来了。其实我还非常的困，昨天我不是下午睡了一觉吗？现在10:01，我昨天下午睡了一觉，然后是从晚上9点睡到了10点，就是在沙发上睡的，因为某位先生一直在睡觉，于是我就跟着他一起睡，然后我就10点醒了。10点醒了以后我还是很困，但我觉得我不能再睡了，然后我就没有再睡，然后我撑到了凌晨2点继续睡，所以也还可以，2点睡到9点半多也够了。喂喂，老师好。这个画已经快画完了，就差涂最后的底色什么的了，嘿嘿嘿。哦，我现在在看电影，哎，怎么有点歪？我现在在看电影，然后剪视频。这不是视频，正要剪视频。好，拜拜。今天晚上我要吃这个烤薯条，终于可以在家自己做烤薯条了。烤之后，对他说烤好。看来你原来吃过冷冻薯条啊？是，就是在美国自己，It's nice to see you again, dear.
家早上好。我这个相机前两天不小心被我在录吃的的时候掉到了菜里边，于是它又有一点油。还有，看看我们的两份牛肉炒，快快擦上。它有一点油，以后呢，它那个就我用湿纸巾擦了，但它的镜头有的时候张不开，因为会被粘住，因为还有剩余的油，非常的无奈。然后，不过这个相机已经跟我快四年了，所以它已经很棒了。然后跟你们分享一下我的另一个快递，就是我的 Lululemon 的一些发带，这是其中三条小的。你知道吗？就是我是因为看两个博主，一个好像是 Aris， 然后另一个是一个美国的博主，他们就都有这种发带。然后我说，哎，那我也要买，就是我因为有的时候还是会做运动的。结果我戴上去巨丑无比，还有一个粗的我找不到了，哦，在这儿，还有一个粗的是这样的，这真太丑了，我戴这个粗的，就人家女孩戴就特别特别漂亮，因为人家脸小小的，然后戴上这个就很漂亮，唉，算了。然后这个发带就是这么戴，我给你们看，戴个黑的，就是因为原来我有刘海嘛，过两天可能我去剪头发，然后我又会把那个八字刘海给剪出来，所以就会挡眼睛。然后它大概好像，哦，还有一个好像是 Kelly 推荐的，我突然想起来，这样，然这样，哎，哎，反正不管怎么戴就很丑就对了。我要戴研究一下这个发带到底要怎么戴才好看。然后还买了两个运动的 bra， 一个是这个黑色的，还有一个应该算 tank， 就是他穿了这个就不用再穿别的衣服了。这个，但我现在没有试，我不知道它会有点小。我买的，都是一个 size， 我去试一下吧。Hello， 大家，我现在已经在车上了，然后，哎呀，然后我要去寄快递了。就是圣诞节的时候，我给我哥买了一个手表，我们要退掉，所以好了，我去了，拜拜。我到韩超了，我刚刚把快递寄完了，然后呢，顺便买一点面包回去。First the words I try to search, I think I let myself exist under this bloody moon. Like a moth or butterfly, I'm the queen to my demise. I don't think that I'll go amiss, I'm just getting my But first I gotta let go of the things I tried to be. First I gotta let go of these figures next to me. First I gotta give up everything I can't control. Get that moderation in my system and move on to the next. On to the next.On to the next. On to the next. Maybe I don't know what's on. Maybe I'm mostly wrong. But one thing that I know for sure is everywhere I go, I go.Some gold, and I'ma be a sight to hold. But first, I gotta let go of the things I try. Wow, wow, 瞧这横切面！哇、wow. ！天哪，我爸我妈看到肯定太想吃了。
快看看哥。哇，这真的是绝了。哎，我的嘛，大家应该也知道会吃什么。啪啦，我的酸奶，还有我的苹果。当然我可能还会吃一些有的没的的别的，但我现在想吃一些清爽的。哦，还有花生酱。嗯，哥哥，我应该给老盖叫个酱。小看我，don't think that I'll go miss. I'm just getting my groove. But first I gotta let go of the things I tried to be. First I gotta let go of these figures next to me.